给嘞，加这。各位同心，大家晚安，大家好。啊，今仔下暗嘛，咱安排课程，派我来甲大家介绍啊吼。啊，一挂咱台湾哦，含海洋有关系一挂概念吼。咱台湾是一个海岛的国家，四边拢是海。啊，对于咱台湾来讲，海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区域啊。啊，以前伫国民党还袂来之前，咱台湾因为海岛的关系哦，啊个资源哦，物资足丰富的哦，不管是生物的，啊是迄落矿物的哦，足侪资源，或者个无同款的国家，譬如讲西班牙、葡萄牙、荷兰。拢要来咱台湾，甲咱占领统治过。啊，但是啊，都唔捌讲，纯纯国民党啊来台湾统治啊，甲台湾糟蹋甲占领凄惨吼。啊，未来民政府执政了，咱要哪甲咱这个海洋，咱本来咱祖先伫遮住，为伫依靠的这个海洋，这个资源啊，甲恢复倒来啊。啊，咱啊。民政府会提出一挂想法和做法啊，来处理这个工课哈。啊，即马我暂时啊用几个部分哈，啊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即个啊先甲大家介绍咱台湾哦，即个本来是美丽国家，啊即马已经有一点啊无同哈。咱用生态迄落角度啊哈，来看咱台湾。啊，佮含全世界哦交接，因为对一个海洋的国家来讲，你无可能含大家无交叉，因为海是大家公家的，吼、哦，海就是咱含别个国家的边界吼、哦、交界的所在，啊，所以咱必须爱含全世界哦处理海洋的这个方式啊，爱共步调，吼、哦，爱含大家合作，啊，全世界即马渐渐了解，咱唔是。讲住伫咱即块土地，家己好就好。咱即下渐渐了解全球，其实是一个无一个国家的范畴哈。你即个国家，譬如讲迄阵日本地震，啊有海啸，啊甲迄个核定手，甲落者密密麻麻，伊个核废料拢流落海底。哦，咱是讲含咱拢无地带，敢会含咱无地带？伊海水全世界安尼流，本来。较听有一张图，会予咱了解讲，全世界虽然讲哦，遐尼啊大个海，但是海是相通的，海相通，啊，所以物件内底物件也相通。你讲啊，迄不要紧，海水足济，海水内底啊，你流落的一挂污染的物件，会去稀释去，会愈来愈无，最后你测袂到。但是敢是安尼，咱生物啦吼，啊，细只虾啊。会去食藻类，啊藻类啊，光合作用，伊就甲只个污染物件慢慢累积，迄个生物累积，生物累积到尾啊，终极尾啊，咱拢食会着，吼、哦，啊所以对台湾来讲，海洋是一个足重要的所在，吼、哦，啊咱本来台湾，咱本来台湾啊，远远啊，为天顶看吼，即马看含啊，一百年前看可能无啥差别啦吼。我看起嘛，佮含永春同款吼。咱那个足济啊历史个所在吼，啊做啊个哦平原吼，啊有海海水哦，啊个真清脆吼。这是为天顶看落来，足远足远看，看台湾的情形是安尼。啊，但是咱较近看咧。咱的山顶哈、哦，已经变安尼哈。咱的山顶足侪所在，因为水土保持做了无好，因为为着要予人去住别庄，所以伫山顶开垦，要种咱要食的一挂水果，啊个蔬菜伫山顶开垦，啊个一挂为着私人的利益伫遐咧开垦，咱起码足侪山拢变做安尼。啊，咱的海咧，
这是二人溪哈，这是高雄一个足有名的，咱台湾污染非常厉害的一条溪。咱台湾的海口，足济所在拢是安尼。即马大家较无坐无人机啊，只要拢坐高铁。啊，伫迄阵咱阁坐无人机，哇，人高雄台北安尼走来走去的时阵，你也坐无人机为面顶看的，咱的海岸、西海岸，差不多足济所在拢伫遮呢。伫咱台湾的外海。水的色差不多拢嘛是安尼，啊是安内变安尼。咱咧经济发展的过程当中，哈、哦，想的拢是短期的利益。咱想的拢是会用明年用赚偌济钱，咱拢无想到讲咱赚这个钱，后摆咱子孙那边那个行，哈、哦。啊，所以台湾本来是一个足美的所在，啊，葡萄牙甲咱台湾叫做福尔摩沙，哈、哦，一个足美的岛屿，啊，即嘛。已经拢变安尼，民政府执政了后，咱就爱把咱的台湾这块土地，爱为用咱子子孙孙、世世代代拢比这只要生活落的概念，把咱的台湾搁个建设变作永存咱美丽佛摩萨。啊，只要一个概念嘛，咱要建设台湾的时候，一个概念，咱就爱有含世界哈同步的概念，到我都袂去行唔着咯。啊，台湾是安那啊，保存永存较水。啊，这内底有两个原因吼、哦，一个是人为的原因，一个是天然的原因。啊，当然，这个天然的原因，足侪是因为咱人做出来吼、哦。譬如讲，因为工业的发展，咱用石油，咱本来是用柴伫烧，到尾来用迄落土炭伫烧，到尾用石油。哦，咱即马发现，未开始用石油了后，咱把这个有污染的物件放入去太空面顶，啊，开始气候开始改变，气候改变了后，咱台湾和全世界同款，哦，无用讲落大雨先，改落足大雨，哦，啊，寒天用拢爱寒，啊，就会热，哈，啊，全世界气候拢开始咧改变，啊，这是咱人做的。去影响到天，啊来，互咱一个反扑，哈、哦，啊，所以咱今仔日对咱台湾这块土地来，这个、角度来看的时阵，咱台湾啊有偌济种无同款的环境啊，咱生物的大，即马一个全世界一个上界重视的，就是生物的多样性，就是讲这个所在有大啥物生物，啊，因为咱人啊，咱人较无敏感。这个环境在变的时候，咱人感觉不出来，但是很多生物，咱还没感觉出来，之前它就感觉出来，感觉出来，它开始会反应，有的生物就怎么没去了，比如说咱现在和、日本时代，很多生物都在记录面上有看到，现在已经都没看到了，这就是一个改变，环境在改变，咱人这样感觉说，其实过去和现在没什么改变，但是很多生物已经、让你看得到它的改变，这叫生物多样性，让咱在阿美人去拄到迄款足复杂、吼足危险的环境的改变进程，咱知影讲咱环境因为咱已经做了什么代志，吼已经个改变，所以咱首先来介绍讲咱台湾有啥物款的生物的外，吼海洋生物的外环境，第一就是讲，吼湿地，吼即个。迄个海边，哈，海边即个像七股、四湖即款所在，哈，啊，有即款湿地，哈，啊，河口，哈，河流出去的所在是足侪营养分集中的所在，啊，所以河口足侪拢是饲鹅啊，哦，饲迄个文蛤，哈，饲蛤啊，啊，即个所在有足侪种生物伫遮咧住，哈，啊，第三种是哦，拢石头的，哈，它伫北海岸，哦，足侪即款的。啊，这个、北海岸，你看这面顶拢是一挂海藻在这里啊，在这里多哈。啊，这个、海藻是这附近的生物啊，是足重要的食物的来源哈。啊，咱的东海岸在花莲那边，花莲那边就是大洋的太平洋，迄款大海足深足深的海迄款生态哈。啊，底下哦，所以咱在东海岸常常有人有船啊出去看。迄、那个海豚，还是讲金鱼，哦，底下做一款娱乐，哈，啊，即台湾，啊，和美国同款，哈，啊，美国伫迄、那个波士顿外口，伊迄港口啊，有一专门哦，人
互人坐去看迄个鲸鱼的哈。啊，咱台湾即嘛用发展的一种油气的所在，伫咱东海岸。啊，佫过来就是一种啊，叫做海底温泉啊。海底温泉毋是讲咱哦要去泡温泉的温泉，即一般哦，伫全世界有海底温泉的所在有生态啊。有变成一个生态系的啊，差不多按5000公尺到6000公尺以下。啊，但是伫咱台湾呢，咱台湾有一个所在，叫孤山岛，吼、哦，孤山岛。啊，你若去孤山岛的时阵吼，船坐起的时候，哦，看只白白这是啥？这拢海底啊，吼、哦，拢温泉喷出来，迄种硫磺泉，吼、哦，硫磺泉。啊，这硫磺泉啊，吼、哦，一只吼、哦，咱若落去海底看的时阵啊，会看到呢。一张一张哦，一堆一堆啊！这种硫磺泉的喷口，这黄黄的拢是硫磺哦，拢硫磺啊！这是我一个朋友啊，伊是中央研究院的研究员，爱、啊、做这个研究啊吼、哦。啊，说家己的研究到底全世界上盖好的杂志，反正咱台湾差不多几年甲一届啦吼、哦。有一届到着较好的杂志，伊就其中一个吼、哦。啊，伊研究啥？伊研究内底有一种金啊，哦，种金啊吼。在网络面顶啊，大家拢讲这款钱啊叫做猪尾式的钱啊啦哈，猪尾式的钱啊，刚刚做了尾式，因为这所在这靠家家百几度啦哈，啊，但是出来了啊，马上哦，迄个温度就降低，但是这足酸，哦，这酸度差不多四到五安尼哈，含醋差不多啦哈，啊，搁较接近哦，有诶搁较低哈，啊，这钱啊吼，拢住伫遮，住伫下骹遮落落手。啊，这个我这个朋友啊，这郑教授啊，哈，郑明秋郑教授，伊的研究啊，吼，都发现一个这款的环境内底啊，这的蛤蟆是阿咩活一只啊，这所在环境歹啊，这所在又个酸，吼，啊又个热，啊住伫遮创啥？啊，大概一只，啊，这是台湾特有的一种品种哦，这全世界无哦，敢咱有哦，全世界有这款的，吼、哦，只三种俩，吼、哦，啊，拢住伫温泉的附近。啊！伊研究啊，就是一个足重大的发现，讲啊，伫遮是要食。啊，永春哦，伫阿未发现之前，大家你伫想讲啊，遮拢上盖侪的硫磺嘛，吼、哦，硫磺啊，嘛食硫磺，啊，食硫磺干袂饱，硫磺干袂食哩。到尾啊，发现原来啊，哦，这是一个生物足特殊的所在，就是伊这温泉喷出来啊，吼、哦，又个酸又个烧。啊，这是咱。台湾哈、啊、黑潮经过的所在，黑潮带来足侪营养啊，哈啊足侪生物的浮游生物拢伫这海水的中间，啊这才20几公尺尔，啊这海水啊吼，啊这温泉喷出来的时阵吼、啊，都把这浮游生物遐细只虾啊，煮熟都落来，吼 啊所以每一届啊喷出来的时阵啊吼，就咧煮饭的时阵，吼、啊、把这面顶的这些生物啊，煮熟啊，一只变成白色的落来哈、哦，变成白色的啊，这些蛤蟆过来哦，来吃这些啊浮游生物，靠这款的特殊的生态环境啊，这是台湾足特殊、足特殊的，全世界找无这款的哈、哦，全世界找无这款的啊，所以哦，这等于教授伊全因为这个研究啊，全世界第一个发现讲，原来有生物利用这款。靠迄个环境的因素来一只哦，来一只生存哦，靠这个硫磺泉的温度含酸度，甲这个生物弄个死落来，爱拢免去哦，惊作风去讨食。这段啊落雨安尼哦，迄个这段为天顶落来哈，天上掉下来的礼物，安怎大家变作一个足特殊的生态系哈、哦？这是咱台湾哈、哦、孤山岛。有的这款生态系，啊，个另外当然啊，伫咱的垦丁、咱的绿岛、南苏，咱有足丰富的珊瑚礁的生态系。啊，这珊瑚礁生态系是全世界来的啊，是一个足重要的生态系统啊。啊，这个生态系统啊，咱讲陆上啊，哈、哦，有热带雨林哈，伫、哦、迄个赤道遐热带雨林，对咱全世界迄、那个对全世界迄个气候啊，有足重要调整的迄个功能。啊，海底嘛是，海底热带雨林就是珊瑚礁。啊，全世界无几个所在的珊瑚礁啊，吼，迄个种类存咱台湾较济，吼，差不多大堡礁含咱有套比尔。啊，所以全世界有足侪人去唱水，去看珊瑚，去看这鱼啊。啊，这样吼，迄是一个国家
足大个观光个收入，咱做了无讲介好吼。即、目前台湾个做法还佫无讲介好，但是你知影来一抓要唱水啊吼，绝对是比咱即马讲去看看鸟啊，看鸟是咱台湾嘛一个足大个观光个事业，迄来一抓开足侪钱，唱水佫开较足侪钱吼，因为伊即唱水还佫有装逼吼，啊即全部加加起来吼，即对澳洲来讲。澳洲伊个海洋个政策啊，重点就是生态，因为伊大堡礁都可以赚足侪足侪钱啊，啊，所以未来咱来对咱遮所拥有个珊瑚礁啊，要好好来保护啊。啊，即摆哦，咱来讲过去啊，咱台湾啊含世界啊，拢做一寡代志啊吼，来伤害到咱个海洋个环境啊，产油即摆。大家分起来哦，拢总有四个危机哦。第一个危机就是讲，咱个鱼抓了伤济哦，鱼一直抓一直抓，啊愈抓咱技术愈好，啊愈抓吼大只细只拢抓了了。第二个就是讲，即个生物大个所在啊，因为咱人嘛要大，啊个咱人有一寡想法啊吼，啊较无较想较远个时阵啊，咱个做法拢会加，不管是你挑工个还是。无注意的，但对足侪生物大个所在，拢开始吼，甲破坏，破坏了伊就无法度住伫遮，啊无法度住伫遮，生物就会消失哩，消失哩了，伊有可能就无法度倒来哈。啊，第三种是污染的问题，第四种是全球哦气候的变迁，这是对咱台湾，不管是台湾乃是全世界啊哈，拢共同的面对的四个危机哈。啊，第一就是讲，咱鱼啊抓伤济，啊鱼啊抓伤济啊，一个足大个原因就是讲，因为咱鱼啊是咱蛋白质一个足大个重要个来源，啊个咱要饲料啊吼，爱抓足济鱼啊来做饲料，啊为着要抓足济鱼啊，啊功夫都爱研究吼，啊这是一种大型围网个做法，啊永存咱古早时代抓鱼啊是船开出去。靠船长哦，你看水色，看迄个天气，看有海鸟无？看倒位有鱼啊？即摆毋是，即摆望机器拍落就知影鱼啊伫倒位。啊，鱼啊伫倒位，用船是一只船，啊用两只船，哦去拖一只网啊去钓鱼。即摆毋是，即毋免钓，即种大型围网就一只母船，大只船，啊然后呢放只细只船啊出去去开网啊。还靠一人做大人，因为已经知影鱼啊是这所在，那靠一人做大人了后，爱下骹吼，佮缩起来，啊，所以一届啊，吼，用鱼啊抓佮靠，啊，佮足济技术啊，吼，永存鱼啊伫海底啊，咱看无，即摆有鱼探机啊，我差不多鱼啊伫倒，拢走袂去吼，啊，所以技术的进步啊，互咱鱼啊抓愈抓愈济，啊，咱有一阵鱼啊足俗。但是抓了结果呢？咱来看1950年到2012年啊，咱的会抓到的鱼啊吼，譬如讲存一张吼，这永存伫迄个珊瑚礁种石斑较济吼，啊，即下伫咧嘛珊瑚礁伊咧嘛较细只，永存只有半人高的鱼啊，足济足济，即马吼差不多拢几尺啊，一尺尺长的鱼啊，都已经足大尾的吼。啊，譬如讲这只机器吼，啊，永存抓的吼，你看这只机器差不多两人高啊，即卖抓到嘛差不多一人高啊，救一半去吼。啊，这是代表一个足明显的事实，就是讲，咱鱼啊吼抓足济，啊，而且啊，愈抓吼大只鱼啊愈无看，愈抓愈细只。你看这永存伫船顶抓到的鱼啊，啊，即卖拢存安尼，永存拢遮长吼，啊，佫济种类佫济哦，啊，即卖敢存只。所以咱鱼啊，一直抓一直抓，就产生两个结果，一个就是讲，永存拢做大尾，即马愈抓愈细尾，啊，永存足侪种它抓，即马愈抓种类愈来愈少，哈、啊。啊，这就是咱对鱼啊的概念，含咱一般对野生动物的概念无同款，咱一直甲当鱼啊当作是咱的食物，啊，但是啊。渐渐，等来把鱼啊当作含野生动物同款，
啊，即卖海洋内底即个野生、即个鱼啊、鱼类啊，吼，还是讲哺乳类啊，有去保护的无几种。但是啊，渐渐咱爱开始甲即个野生动物含鱼啊，甲当作共款，吼，爱甲一寡鱼啊、鱼类含北极熊、梅花鹿即款共款，爱甲当作一种野生动物来保护。啊，咱要食的安那？咱要食的鱼啊，要安那解决？吼，啊，咱要食鱼啊，咱都爱用养殖啊，用熟的方式啊来解决。所以咱改变咱对鱼啊的一种看法，就讲哦，咱爱食现捞的，爱食生猛海鲜，爱食较基卡的。啊，你也要食基卡的，要食生猛的，拢在海内底掠的。安尼，咱全世界，唔是包括台湾，咱的渔业资源就会渐渐渐渐的消失哩哈。啊，这是哦最近哦顶个月的新闻。啊，掠到这批大白鲨，对船长来讲，伊讲做一件好代志哈，做一件好的做功德。这大白鲨不过掠起来一家人，但是对生物诶科学家来讲啊，这大白鲨伊未去主动咬人啊，吼、哦，未去主动咬人。啊，你啊用有机会，其实你卖个掠起甲放去，伊嘛未甲你咬啦吼，伊会甲你咬，迄种是一个特殊的原因甲你咬吼。啊，所以你看咱的概念就是讲，哦，这大白鲨，因为电影演大白鲨足恐怖的，伊会来咬人。其实这是电影的误导哈，误导咱大家的观念，其实唔是安尼。啊，即马，哎、啊，即尾抓起来，即尾啊吼，一母的哈，啊，内底足侪尾鲨鱼仔，拢无可能哦，有法度活落，拢到尾拢摕去做标本。哦，啊，台湾啊，因为苏家全伫屏东。哦，拼一个做，看起来做效果足好的一个活动，叫做黑尾鲫。啊，黑尾鲫某一个伊即马已经无做馆长啊吼。后来馆长要黑尾鲫，就黑袂起来啊。伊鱼啊，黑尾愈掠愈少。啊，鱼啊，愈来愈贵。啊，真正黑尾鲫时，差不多母亲节迄当阵啊吼，五月迄阵啊是黑尾鲫的时阵。即卖黑尾鲫真正要去食黑尾啊，哦，迄就贵惨惨。啊，只好。食白种尾鱼来堵小哈，啊！但是安尼掠落，对咱来讲，咱长期尾有一天黑尾全互掠了了，食到无半只。啊，所以这款做法哈、啊，咱对渔业的概念爱改变哈、啊，咱对渔业的概念爱改变。啊，无，唔是讲咱食无鱼，全世界我拢食无鱼哈。哎、啊，你讲阿食无鱼，那我紧一种生物伫一个环境内底伊也消失去的时阵。唔是讲伊消失的问题尔，伊规个环境会欠一层呢，伊欠一层了后，规个生态啊有可能会崩盘去吼。啊，所以一种生物无去啊吼，是一个足危险的信号，这是予咱人类一个足危险的信号。所以咱即马阿未无去进前，就爱考虑讲要哪个保留落来吼。啊，所以科学家讲，咱若要掠落啊吼。过无几年啊，2048年，差不多无鱼啊哪只啊。所以未来咱的渔业的概念嘛吼，虽然啊、咱会阁继续去掠海底鱼啊，但是去掠的时阵吼，啊都要有足济啊种配套的措施吼，爱、啊、有足济科学的基础的支持，啊边啊掠爱掠偌济，啊要掠啥物种鱼，啊另外一方面，咱爱来。大量的发展咱的养殖的技术，予咱要靠这鱼啊提供蛋白质来源啊，但用养殖的哈，企业吼都要来处理大部分哈。啊，管来讲，迄栖地的破坏哈，啊，栖地的破坏啊，有一挂是超工的哈。啊，譬如讲，这是我们最近啊一对学者伫遮啊，理解抗争的对台东这個美丽湾，啊，伊出去啊，都啊。有珊瑚礁，啊，这珊瑚礁吼、哦，阁是咱台湾哦新纪录种吼、哦，这是全世界足少的珊瑚，足珍贵的珊瑚，爱只起落，后摆只差不多话拢遨游去了吼、哦。咱台湾伊用啊伫海边啊吼，起只建筑物啦吼，都差不多即个海岸都差不多拢起了了吼、哦。你讲看垦丁啊吼，垦丁本来甲无几间饭店，哦，只饭店民宿安尼沿海就是规海岸咧起落。即马规个海垦丁的生态环境已经含永春差足侪啊！我个同学哈，伊伫超民
1989年去唱水啊。伊做大学，伊伫中山读大学。伊读大学时阵，学生去唱水，好四界凊彩看拢足侪生物咧。伊讲即马去啊吼，和我们永春干十几年啊，十几年、二十几年就差足侪足侪啊。啊，就是因为咱人伫遐起物件啊，唔是讲袂使起物件。咱要起物件时阵，咱来照起工作，吼、哦，爱照起工作。全世界有足侪海边起饭店的、起别庄的，人都无即款效果。但是咱台湾以国民党做法，以目前诶现有的法令的做法，遮绝对我甲伊保证绝对巧伊，吼、哦。啊，所以咱人为的一寡挑工的，像了起厝为着财团的利益，伫遐要起厝，吼、哦，要伫遐建设趁钱。另外一种是毋是挑工的，但是因为无智慧，毋知讲安尼做了有伊的后遗症，有伊的后果会产生，譬如讲迄石楠。啊，石楠哦，这因为要做海岸，啊，怎讲啊？这海岸咱用石楠安尼甲空空起来，叫生态工法。但伊空起来下骹是啥？下骹系叫藻礁，哦，藻礁，藻礁是一种海藻啊，吼、哦，伊和普通的海藻无共。这款海藻伊会累积迄个碳酸钙，啊，所以也变作那石头安尼，也变作迄个岩石。啊，这藻礁是一活的，啊，你喺面顶啊，石楠嘛空空起来，讲你要保护海岸，保护了，即系。藻礁啊，吼，都全部乌有去啊，吼，啊，所以这阿哥啊，无法度解决，因为，这县政府感觉讲安尼上较方便，你方便无唔对，哦、啊，方便省钱，啊，但是对生态都是一种足大的迫害，吼、啊。啊，另外一种是哦、啊，咱台湾做足侪这款工课，吼、啊，因为淤积，咱的西海岸吼，海流的速度较慢，啊，山顶流落来土。对，一直只吞久，咱就甲去干物区，吼、哦。啊，干物区嘛是说，唔是讲袂使去，但是去了了，咱拢看到效果，对，规个海岸拢去，吼、哦。而且彰滨工业区，啊，就迄个伫迄个伫彰化遐，要阁起一个干物区，吼、哦，阁国光石化，阮一堆人去甲抗议，甲阻挡，啊，迄、那个吴敦义，吼、哦，迄、那个讲海豚会转弯，迄个，吼、哦。啊，伊到尾也唔知转弯未吼？当然啦、啊，目前是去予啊，即、這个民意的压力啊吼，甲阻挡啊。但是咱也无甲即个政体改变啊，我甲你保证啊，伊绝对会阁倒转来。是安那？我即判断啊，即、這个因的计划就是要甲台湾啊吼，和中国合并啊吼，变作统一了。台湾做中国一挂上界垃圾的。诶，迄工业的诶一点的所在，拢在台湾吼。啊，因中国都会用卖较侪迄高污染的工业，啊，所以咱也无较紧骹手较慢吼，啊，去互锁去啊吼。啊，咱后摆咱子子孙孙都足歹伫遮过生活吼。啊，所以因为安尼哦，一寡人为的问题，啊，佮一寡咱思考无周到的问题。对咱的海岸，永春是遮尼啊哦水，即马啊只要落大雨，啊是讲啊迄个水流的关系哦，规个海岸落结结，啊这是我出国之前啊吼，唔捌看到的。我永春出国之前嘛，定去啊垦丁做研究，啊但落雨过啊，嘛唔捌看存安尼。即马只要落雨过啊，你啊赛车过垦丁看海啊。叫一两千公尺拢是黄的，迄山顶的土安尼流落来，规个海水拢黄的吼、哦。啊，所以咱的海岸、咱的海水，因为咱人伫遮开发，已经含永春啊，足、哦、大个无共款啊。啊，另外一个就是海洋的污染吼、哦，这污染啊吼、哦，对足侪人来讲拢想袂到，伊讲海水哈尼啊侪，哈尼啊侪，咱凊彩淡光物件落，太有啥问题？伊将其尾甲你分解去，啊，全部无去，啊，本来自然的环境就是安尼，有法度接受你带物件嘛，吼。啊，咱带你土地，想讲有垃圾山，啊，带你海咧，带你海就有垃圾海哦。这是一个哦，咱北半球啊，吼，咱即马发现的一个结果啊，就是讲因为地球咧转啊，吼，啊，面顶底水嘛，吼，啊，地球咧转的时阵，因为底水的关系离心力啊，啊，水会震动。
所以造成海流。啊，海流你流的时阵啊，弄到壁吼，弄到土地，伊就开始咧断裂。所以伫北太平洋啊吼，有两个鱼口啊，迄个太平洋涡流吼，伊伫遐口口塞，这水也伊伫遐咧塞，啊塞了吼，咱只要一直等，一直等啊，伊都集中一只，吼，集中一只，差不多十公尺的深吼，这即马伫太平洋有两个垃圾场一只，所以海洋唔是无限制的，我来等物件。英船拢讲阿爸见阿爸摆落底，冲冲冲，明仔就无看吼，无法度无看吼。即款无法较慢分解的物件，爱经过足久，即摆用累积一只两个吼足大个范围的迄个垃圾涡流一只。啊，搁较卖讲遐个物件吼，因为伫水内底啊吼，看无个啊。啊！也经过生物的累积，到尾啊，你一定会走到你的腹肚底，吼、哦，会走到你的腹肚底。啊，这已经有足侪证据证明啊，吼、哦，咱伫海洋的物件会走来咱的腹肚底啊。啊，你看这鸟啊，腹肚内底足侪奇奇怪怪，还有电池啊，啥拢叫食入去吼。哎、哦，咱乌白蛋的物件，生物啊，像这只海龟，你看卡伫只翘起，啊，这粪扫吼，和、哦、咱的海洋。拢污染去。我伫1984年的时阵啊，我咧读大学，啊，我迄阵有老师咧研究啥，研究迄个南太平洋啊。南太平洋迄阵啊，足侪国家吼，啊，佮咧核子试爆啊，器官阻断，啊，关注大一定爱崩看卖。啊，像咱大家吼，大部分人类啊，咱人拢住伫北半球嘛吼，啊，南半球加澳洲跟纽西兰，啊，足侪出生无人住，啊，无来遐崩。吼、哦，来遐崩原子弹，啊崩了，结果咧，崩了结果，敢会和阮无关系？我迄阵啊，阮有老师咧研究讲，迄鱼啊吼，譬如讲啊，鲫鱼啦吼，啊是鲔鱼啦，迄款大只鱼啊，伊身躯内底啊吼，用切到迄阵啊，伫南半球啊，遐法国和美国啊，法国和美国伫遐咧核子试爆，放出来遐辐射层啊，也慢慢累积起大只鱼啊，啊拢食遐大只鱼啊，食鲔鱼、鲫鱼。啊，食落腹肚底，咱是食会到的，唔是食袂到的吼。长期不会在咱的体内吼。啊，一只吼，哇，咱只现场转播，安尼我讲较委婉的，大概提当去做参考啦吼。因为迄是一我伫朋友啊吼，伊专门咧分析迄重金属的啊，伊甲我讲啊吼，有一种物件绝对唔好食吼，迄、那个物件叫做鱼腐，伊个是鸡鱼腐啊。啊，去东港吼，定定迄东港的名产吼。伊讲讲鲫鱼啊吼，啊爱小心，因为鲫鱼本来就会累积足济重金属诶。吼，啊你食沙司面时吼，迄重金属的含量啊，还佫伫安全的范围之内。但是怎样，鱼啊鱼肉内底有70%-80%拢是水。爱做鱼腐了，迄70%怎啊佮抽掉？大，啊所以你食鱼腐的时阵。伊重心处诶浓缩诶程度啊吼，就差不多4倍。啊，四倍了，啊你食咧，啊你食鱼腐，袂讲食剩沙子面啊，食两三块就结束嘛，对吧？鱼腐拢嘛是拼一暝伫你诶饭面顶，白，尤其是互囡仔食，千万唔通吼，大家爱细意。即款大只鱼啊，尤其做鱼腐了，伊些重金属诶风险会非常诶悬吼。啊，过来啊！哈，啊，这海洋污染的对咱生物的迄落威胁哦，是非常非常的大了哈。啊，这咱伫这个啊西海岸哈，西海岸有足侪生物啦哈，因为咱的工业拢大部分拢伫这所在，桃园啦，这几个所在哈，啊，台中啦、彰化，哦，这些所在，啊，这本来有。生存的这些生物啊，哦，足侪拢无去啊！哈，啊，咱今来看下这全球气候的变迁哈，全球气候的变迁啊，叫一个漫画了哈，就是讲，今麦受思考的方式，今麦咱对付的啊，全球环境的变迁对付的是二氧化碳的排放量，啊，二氧化碳呐，啊，这是全球大概讲，咱来较控制的。因为这会造成温室效应啊，啊，但是咱即摆做全球环境变迁是安尼啊，火已经烧起来啊，咱即摆做诶，敢有法度会付，还是讲咱做诶效果，敢有法度甲即摆火
全球的环境已经开始改变，这把火甲拍掉哈。那这实在是一个足大的疑问啦哈。啊，但是这内底还够足侪科学的研究爱来做，因为这拢系时间的证明哈。啊，啥讲？咱排放的二氧化碳啊，会变成温室效应哦。啊，这是一个科学上的问题哈。啊，这太阳啊，照着地球啊，也发出红外线哈。啊，这红外线啊，会叫这个气体啊吸收哈，造成温室效应哈。啊，这是啊哈，咱科学家研究出来的结果哈。这伫，你个看这图啊吼，拢安尼，头拄咱讲石油啊，咱食开始使用石油了，就是变安尼啊。这是无同款的指标哈，指标来看，迄个咱全球一寡变化的量的改变，这差不多拢是伫咱开始使用石油了啊，哦，就开始大量的迄个排放，即个对环境啊有破坏，即个。成分啊，所以造成啊呐，造成全球啊吼啊海洋的温度啊，讲也是讲咱平地气候的温度吼、啊，已经开始渐渐嘛啊变来愈来愈热哈。这哪些个呀哈？哪些个？这就是加速咱若无用石油的时阵啊，温度的变化是安尼，拢无啥变啊。这红的啊，就是咱即马真正测量到的。温度的情形哈，啊，全世界哈、哦、差不多拢同款，温度愈来愈高，啊，所以咱的温带渐渐有没变热带，啊，寒带有没渐渐被变作温带哈，啊赤道咩呐，啊赤道迄热带怎灰小波小了了，所以足侪生物，咱他都要讲生物，足侪生物伊的反应会比咱人搁较紧。啊，咱人阿袂感觉讲哦，热较冻袂掉，因为咱拢吹冷气。啊，但是足侪生物啦，已经开始看有为较冷的所在去搬厝的即款现象。所以，这不管是为生物，还是讲你真正去量迄温度啊，哈，咱全世界温度是实在愈来愈高哈。啊，所以这唔是咱台湾的问题，娘娘，这嘛是全世界共同爱面对的问题。就是全世界的温度，因为咱工业的发展，啊，好即个空气中的成分开始咧改变，空气中的成分改变，造成温室效应，造成迄、那个规个温度加高，啊，这温度加高呢，个来源倒位？哦、啊，有一个研究啊，就是做安尼，哦，你看哪些个，这是海洋的温度，哦，你加起来，啊，这红色的这个哈。土壤的这是土的，也是讲空气的温度。所以你用看这只吼，咱全部温度的变化哈，主要是海洋这个温度的变化影响到咱全球气候的迄个原因哈。啊，是啊，那是啊呢，因为海足大的，海洋迄海水的比热啊哈啊真高，所以海水你要甲改变温度啊，无遐简单。但是只要佮改变了，你要降落来嘛，真无简单，吼、哦、啊！所以海洋内底这海洋的迄个遮大的水体，咱全世界哈，地球内底有70%拢是海水，所以海水内底的改变，其实是影响咱地球足大的一个原因的所在，吼、哦。这是一个真明显的证据，证明讲咱海洋影响到咱的。世界哈，全世界一挂气候，啊个一挂生物的生存，足大的一个证据。啊，这是有人哈作例的哈，讲、啊、真正是愈来愈热，这是一个足明显的证据。提这内衫哈，演变你就知道，这是阿祖的内衫，18世纪的时候哇，遮大呢。啊，来愈来愈来，你看愈来那个内衫的设计愈来愈细呢，唔是为着好看，是真正为着愈来愈热哈。啊，这是一个啊科学家去哦挑工用出来一个足明显的用咱人类的发展啊吼，
刚看这三个演变啊，你就能发现讲，真正是环境是愈来愈乱哈。啊，所以这个环境愈来愈乱是一个麻烦的代志。啊，另外一个同款是二氧化碳的造成的效果是讲海水会愈来愈酸。啊，海水愈来愈酸有啥物影响？海水啊，吼，内底有一个足重要的迄个反应，就是甲迄个钙啊，吼，咱的骨头内底迄钙啊，甲累积起来变作珊瑚礁。啊，要累积这钙啊，吼，爱伫碱性的环境之下，吼，伫酸性的环境之下，伊会怎颠倒头走，会游去，吼。啊，这个钙伫海水内底是足重要的，譬如讲鱼仔活伫内底。伊无像讲咱活伫空气内底，讲钙你都爱用嘴食入去，为食物内底摄取，你刚好得到钙。迄鱼泡伫海水内底，伊嘛爱钙啊，伊嘛爱需要钙啊。啊，这钙要叫碳酸钙要累积伫伊骨头内底，海水也变酸，全部的生物、海洋内底生物拢会受到影响啊。啊，所以咱二氧化碳排放的问题啊，唔呐讲互咱地球愈来愈热。买荷兰的海洋愈来愈酸，哈，这是一个啊真严重的问题，哈。啊，所以啊，有科学家来推测讲，咱也拢无改变，咱也要继续安尼，吼，要过咱目前这款呢的生活，哈，啊，要予咱的迄个二氧化碳排放，照咱即马拢无管制安尼落去，会变安那，会2050年，然后用珊瑚礁来看了，哈。因为珊瑚礁的影响可能会上钙直接，因为珊瑚礁内底足侪珊瑚，伊拢需要太多咱讲的钙，啊，内底生物拢靠珊瑚礁伫食清。好，两这即嘛啦吼，啊，讲无改变的时阵，2050年，伊超都会变安尼。本来足侪种色的海底，就要变作两种色，啊，佫过来咧，啊，佫无改变，佫经过50年，啊，就。变作沙漠哈，啊，过海底都无活的物件，啊，你想讲无活的物件，咱人啊，敢有法度活？我看吼，这100年啊，咱人都真难过啦哈，啊，所以这是啊，全世界啊，含台湾爱共同面对的问题。啊，这珊瑚啊，哈。珊瑚啊，总共无去的时阵啊，吼，咱台湾是伫全世界内底啊，真特殊有珊瑚礁的所在啊。啊，珊瑚礁有两种啊，譬如讲夏威夷嘛有珊瑚礁，但夏威夷的珊瑚差不多两种，主要的啦哈。咱台湾有几百种啊，几百种啊，所以无论是讲在做研究，还是讲伊对生态的贡献啊，哈，啊，伫台湾啊，吼，是一个足重要的所在。啊，珊瑚礁无去咧，你讲啊，海水酸化哈，啊，愈来愈烧，迄珊瑚礁水温超过30度啊，伊就差不多冻袂掉啊哈，啊，所以啊，怎安尼继续落去，全部珊瑚礁也无去，啊，人会变安那，全世界超过5亿人啊哈，会直接受到影响啦，因为这5亿人拢就靠这珊瑚咧食穿的哈，啊，澳洲啦哈，啊，一个咱赤道附近的国家哈，啊，底下哦。靠这珊瑚礁的观光、吼渔业，啊，伊维持伊的生存呢，诶，5亿人受到影响，吼、哦。啊，开始有足济啊，这个、海岸因为这个珊瑚礁无去了，这个、海岸就变作你也无去甲顾。一般咱弄啥，用巴掌夹去贴伫海边，海水冲，较等海岸较袂去流去。啊，珊瑚礁的时候，伊自然天然的改做海岸，吼、哦，拢免底下坑巴掌干。啊，迄、那个，吼、哦，长期尾，你啊珊瑚礁消失，你款海岸保护嘛无伊。咱食足侪石斑，吼、哦，食足侪鱼啊，拢伫珊瑚礁里底来，吼、哦，啊，过来就无珊瑚礁鱼咧他食，吼、哦。啊，为着安尼，开始当然，世界都袂安定，诶，震惊，吼、哦，啊，所以。珊瑚礁对咱台湾来讲，和别个国家比较起来，迄重要性啊，搁较重吼。啊，咱即个海洋啊，生物咧受到威胁啊，吼、
咱头拄讲过吼，就这四点吼，就这四点。这四点嘛，咱未来吼，咱啊这个执政了后吼，咱就一直开始啊，对海洋一寡政策啊吼，来开始来规划吼，对于咱的渔业吼，咱即摆渔业吼，拢鼓励啊，大家尽量去掠鱼掠上来吼，用未足好的绩效，但是安尼掠从基本啊。全世界会有一个规定吼，譬如讲，英俊诶海洋吼，真诶哺乳类哦，随在你掠，因为鱼仔足大只吼，啊鱼仔足大只，掠到一只吼，哦，都用食足久吼，卖足侪钱，但即马袂使哩啊，即马袂使哩啊，即马开始有配给，啊你想看到尾啊，全世界鱼仔拢爱用配给的时阵，按台湾的渔业政策要安那改变啊？啊！大家比如讲，掠落去时，咱的渔业政策啊，伫配给这款情形之下，都足侪人的失业。啊，要处理这本来是去做渔业这的人的迄个生存的问题，吼、啊，这都咱的海洋政策啊，都要考虑的这部分。爱有法度啊，永续的一个概念来，让咱的渔业有法度继续落去。爱、要用养殖的方式，吼、啊，来配合这个。去海掠的鱼啊，这款啊政策啊，来加补补充，和咱的蛋白质来源呐、啊、吼、哦，有法度维持哈、哦。啊，这栖地的破坏哈，栖、地的破坏，这都是将来哈、啊，咱所爱改变，咱即马差不多超过55%的海岸哈，拢、哦、因为用上个简单的方式来保护这个海岸，拢用控水泥的，哈、哦，控水泥的。无就讲啊，填海吼，填沙吼，咱的工业土一个填，啊，讲一直高阳个用粪扫去填海哈，而且填起来粪扫去填海，啊，遐粪扫遐垃圾物件，长期尾伊嘛会化掉，啊，化掉在底，当然在海底啊，吼，安尼即款做法其实是有问题啦哈。啊，过来就是讲咱污染的问题啊，咱爱全国一个。一直的规划对咱的工业的发展，对咱的即个有毒的物质哈，诶排放啊哈，啊爱有即个管制哈。我今日都看到一篇文章啊哈，伊伫伫挑战迄个美国的环境保护署啦哈，环境保护的单位，伊讲即马吼，咱知影即个工业啊，放出去空气中啊。物质啊，有可能有毒的啊，超4-5000种啦。啊，但是即马吼，真正有甲遐管制，讲啊，你用排放量偌济，啊，对人的影响偌济，其实较超几百种尔。啊，美国哦，压力嘛足大，因为这长期会伫伊国内排放出来物件，会影响到伊别国排放出来，嘛影响长期会规个全球拢会影响到。啊，这是咱目前吼。哦啊，台湾其实拢无考虑这個，吼、哦，咱台湾话伫美国做啥，咱就学啥。所以咱后摆啊，啊，伫这个部分啊，都爱和国际来合作，哈、哦。啊，第四的气候的变迁啊，哈，啊，这为工业的方面啊，咱来减少这個。